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明说。这期话题我们说的是印媒称印度的军事装备研发有将近一半的项目拖延。这几天呢，正在印度班加罗尔举行的印度航展被印度媒体炒的是热火朝天。美军派出的 F-35战斗机和 B-1B 轰炸机的飞行表演抢走了一些风头，但航展上最让印度人自豪的还是印度最大的军事装备研发机构国防研究与发展组织 DRDO， 他们参展的装备是遍布前场。说到这个 DRDO 我国军迷并不陌生，它最出名的项目之一就是 LCA 的光辉战斗机。从1983年立项到第一架量产服役，足足用了30多年。在印度军迷口中 ，LCA 的性能也从项目刚刚开始时的吊打歼7，发展到本世纪初的吊打歼10，又发展到几年前的吊打歼20。这些说法给我们国家的军迷带来了很多的欢乐嘲笑归嘲笑，印度把中国列为最大的敌人，这是真的。DRDO 所有的军工项目，它的主要目标就是中国。如果 DRDO 吸取了 LCA 项目严重拖延或严重超预算的教训，未来的印度可能还有资格成为中国的对手。但实事求是地说，他们并没有什么长进。根据印度媒体的报道呢，印度国防部副部长阿贾伊巴特2月13号在书面答复印度议员的邮件中表示，截至目前DRDO 正在进行的55个项目中，有23个项目被推迟，有12个项目的成本超支。被推迟的项目包括空投集装箱模拟器、战术无线电轻机枪、常规潜艇的 AIP 不依赖空气推进系统、光辉 Mk2 战斗机、鱼雷、海军舰载版的 LCA 战斗机、地对空导弹战斗机和舰船电子战系统，还有先进的拖曳式火炮系统和无人机等等。成本超支的项目包括巡航导弹、步兵战车指挥系统、火箭弹 AIP 系统、潜望镜、先进拖曳式火炮系统、光辉 Mk2 战斗机、地对空导弹、鱼雷、海军舰载版的 LCA 战斗机、电子战系统等等。当然了，阿贾伊巴特要为 DRDO 辩解，他说成本上升不会被视为损失，通常是因为项目范围改变或者性能要求增强造成的。同时，他也提到，从2018年1月到2023年2月期间 ，DRDO 已经成功地完成了35个项目，这里面就包括无线电设备、软件、起落架、CBRN 侦察车、全任务模拟器、炸弹、雷达、地对空导弹导航系统、预警机系统、空对空导弹和光辉 Mk1 战斗机等等。当然了，外界的批评和辩解都不会改变 DRDO 高层官员吹牛皮的习惯。航展期间，DRDO 的主席萨米尔·卡马特对印度媒体说光辉 Mk2 战斗机应该能在2028年前准备好供印度空军使用，而印度的下一代隐形战斗机 AMCA 第一阶段的飞行试验可能需要7年时间，那么从现在起的10年内呢就可以完成，在2033年服役。但是印度空军司令维克拉姆·乔达里在今年早些时候对 DRDO 和印度斯坦航空公司能否如期完成 AMCA 项目能力表示严重的关切和怀疑。印度空军已经在寻找国际合作伙伴，为 AMCA 项目提供技术支持，以防止计划延误。光辉 Mk2 和下一代隐形战斗机 AMCA 这2款战斗机是 DRDO 未来10几年最重要的项目。尽管他们信誓旦旦的要提高国产化率，但他们很清楚，印度在短期内是无法研制出先进的军用涡扇发动机的。光辉 Mk1 使用的是美制的 F404 发动机，光辉 Mk2 已经决定使用美制的 F414 发动机，但要求国产。美国政府也答应对印度进行技术转让，据说技术转让将在未来3到6个月内进行，然后印度工业界很快就能够开始生产。而对于 AMCA 战斗机所使用的发动机，至今还没有定论。目前 DRDO 正在同时与法国的赛丰、美国的通用电气和英国的罗尔斯罗伊斯进行接触，希望讨论技术引进的问题。可以看出，造成光辉 Mk1 战斗机研发进度严重拖后的体制问题 ，DRDO 是一点都没有改进。
光辉 Mk2即使能够顺利的解决 F414发动机的国内生产问题，也还面临着压抑的系统设计和飞行控制的难关，而 AMCA 更是8字还没一撇。好，这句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